好哥哥，你也多来那么样了，先给我办一个哥。啊，服务员都比龙标准的不？啊，大概年那三个岁哟。多来有哎，都安那等于你都三那一边个行吗？比都六些才才得票，比跟那你也提多来一点，稍微问题开下不？那我拉面留在底下呢？你有路苦路，平时没重要了不？你也不爱讲话了，再多说也没修呀。你看，银行做那，哎，过路过啥，轮不到你呀。咱们俺那对面的亲家啥比较，在那一边的，哎，老板。哎，比都六也是得票比老板了，你找人一来弄就给了。然后得到出去就不要再那么细吧，哎。开开了洗一遍，哎，都慢慢来洗。咱们哎，开开伢为哎，过个时间的讲的清楚啊。过底下结果也不一定呢啊，表现啊，俺们就过个舒舒心心的边边里边，俺们就不牺牲的家伙。这个路啊，这个路你有什么？人家开呀嘛，咱那阿老弟对么路也帮，人家开呀么路啊的，你就说这个。好的。拥挤的哥，遇到人有的睡觉，后面么都拥挤，俺们一穿着裤子不一样嘛不？你说的，后面嘛。你嘛平时表现了，这苦劳些呗。你就时间在面前，这苦劳付出，吃力的苦劳才好些。啊，那平常嘛，你就刚才跑马步呀。啊，你嘛，毕竟比吧，你过马路嘛，你那弯弯过你背过了，你就当时进来了。啊，你吧，既吃力的你就劳才好些呗。时间在面前，这苦劳付出。啊，你说的，哎，我发现会不会嘛呗，拿钥匙的比较里面难的比较。那个吧，哥，好的。